牙疼的时候才知道，生病的时候才明白，你马远晒黑了皮肤，你责怪看不清走路，穷人看富人，富人看穷人，地位不同，眼光不同，穷人有钱了，富人破产了，才发现钱的不同，总有人哭有人笑，总有人快乐有人痛苦，你只看见他人前风光，没听见他背后叹气，你需懂得，你知足惜福，日子就好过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